电锅挑战第7天，用高丽菜做千层爆，1层肉片1层菜，绝对要塞满整个锅子。记得一定要塞满，因为蔬菜会软。上面放上香菇、胡萝卜、干贝，这样一来，干贝的汤汁才会渗透到高丽菜内。调味就是放入调好的高汤块，如果没有就放盐巴、贝林即可。感谢大家一路收看我们电锅料理，希望这样简单的烹饪方式可以让大家在家里也能轻松享受美味。小编也来想想下一次要做什么，要持续关注我们哟。